各位弟兄姊妹、嘉宾、朋友，你们好，欢迎你们来到美城华人浸信会网站参加今年2021年网上受苦节崇拜。在这里我奉主耶稣基督的名宣布崇拜开始，请听我读一段宣召的经文，希伯来书第一章一至到三节。神记在古时，藉着众先知多次多方的晓谕列祖，就在这末世藉着他儿子晓谕我们，又早已立他为承受万有的，也曾藉着他创造诸世界。他是神荣耀所发的光辉，是神本体的真像，常用他权能的命令托住万有。他洗净了人的罪，就坐在高天至大者的右边。神啊，我们感谢你预备了耶稣基督给我们，让我们歌颂你的全能，让我们赞美你的伟大，献上我们的感谢和敬拜给我们天上的主。在我心中有千百万心声，来呈献给我天上的主，愿赞美颂扬都一一归给你，主你是伟大如美。在我心中有数不尽感恩，来呈献给我天上恩主，愿见证传扬主恩典多么美，感激你常顾念扶持，齐真心呈献赞美给你，尽我心意重唱每片的诗句，齐举手呈献敬拜，永远归给你，为你我献上颂赞。在我心中有千百万心声，来呈献给我天上的主，愿赞美颂扬都一一归给你，主你是伟大如美。在我心中有数不尽感恩，来呈献给我天上恩主，愿见证传扬主恩典多么美，感激你常顾念扶持，齐真心呈献赞美给你，尽我心意重唱每片的诗句，齐举手呈献敬拜，永远归给你，为你我献上颂赞，齐真心呈献赞美给你，尽我心意重唱每片的诗句，齐举手呈献敬拜，永远归给你，为你我献上颂赞，为你我献作活祭，为我永化作活祭。
弟兄姊妹，让我们一起同心祷告。主耶稣，我们感谢你，是因为你在十字架上面的牺牲，被钉十字架代替了我们受死，承担了我们众人的罪，使到我们可以同上帝和好，成为神的儿女，获得新的生命。今天晚上我们再一次去纪念主耶稣为我们所做的一切。主耶稣，你莫大的恩典是何等的丰盛，何等的大。求主悦纳我们的纪念，我们的敬拜。求你垂听我们同心的祷告，祈祷交托是奉我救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。阿们。我们若忽略这么大的救恩，怎能陶醉呢？这救恩起先是主亲自讲的，后来是听见的人给我们见证了。唯独见那成为比天使小一点的耶稣，因为受死的苦，就得了尊贵荣耀为冠冕，叫他因着神的恩，为人人尝了死味。路是难走，但比起你的十架路，我今天算什么？来起身再走过，遇着痛苦，你亦经过世间苦与乐，你的救赎爱海，我得胜和释放。凝望着十架的冠冕，仰望你度过每天，你体恤我的软弱，明白我亲身处境，无论遇着困苦忧愁，你亦会在我身边，你兴起我的生命，我今得到信心面对挑战。是难走，但比起你的十架路，我今天算什么？来起身再走过，遇着痛苦，你亦经过世间苦与乐，你的救赎爱海，我得胜和释放。凝望着十架的冠冕，仰望你度过每天，你体恤我的软弱，明白我亲身处境，无论遇着困苦忧愁，你亦会在我身边，你兴起我的生命，我今得到信心面对挑战。凝望着十架的冠冕，仰望你度过每天，你体恤我的软弱，明白我亲身处境，无论遇着困苦忧愁，你亦会在我身边，你兴起我的生命，我今得到信心面对挑战，我今得到信心面对挑战。我们既然有一位已升入高天尊荣的大祭司，就是神的儿子耶稣，便当持定所承认的道。因我们的大祭司并非不能体恤我们的软弱，他也曾凡事受过试探，与我们一样，只是他没有犯罪，所以我们只管坦然无惧地来到施恩的宝座前，为要得怜恤、蒙恩惠、作随时的帮助。
像这样圣洁，无邪恶，无玷污，远离罪人，高过诸天的大祭司，原是与我们合宜的。他不像那些大祭司，每日必须先为自己的罪，后为百姓的罪献祭，因为他只一次将自己献上，就把这事成全了。以上的诗歌和经文引导我们来到主的面前，来到默想这一位升入高天的大祭司耶稣基督。他自己亦都成为祭牲被献的羔羊，就好像诗班刚才所献唱的圣羔羊，因为他是圣洁无瑕疵无玷污的大祭司，亦都却是成为羔羊被献上。以下有一段默想的时间，我会间中讲几句引导大家默想的说话，有两点默想的内容，大家一直默默的祈祷或者是默想，直到我最后作一个结束祈祷为止。现在我们开始，请大家一起低头同心的来到默祷或者是默想。你来到神的面前，来到神的施恩宝座面前，你会做什么呢？会是认罪啊、赞美啊，还是感恩？就照着你会做的开始来到默祷或者默想。耶稣当日钉在十字架上，假如你当时在现场，在十字架的下面，你会做些什么呢？你会有什么的反应呢？请继续的默祷或者默想。请同心祷告。当我们仰望被钉在十字架上的主耶稣基督，我们被你的爱所感动，被你的牺牲所感动，好像我们这样不配的罪人，真是何等恩典，你竟然在乎我们。我们在十字架之下举目仰望你，尊你为圣，尊你为主，尊你为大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各各他山岭上，矗立高旧十架，是羞辱如同富记号，
神爱之主耶稣为我们被钉死，这十架是我最爱最宝，故我爱高举主十字架，愿将世上去永存放下，我一生要背负十字架，到那天可换共义冠冕，这故旧十字架被世人所轻视，我却以十架为宝贵。神爱之主耶稣舍弃天堂荣华，愿背负十架往各国他，各国他十字架，谁有血迹斑斑，我看他仍圣洁华美，人救主在十架为我罪被钉死，我罪恶全赦免得清义，故我爱高举主十字架，愿将世上去永存放下，我一生要背负十字架，到那天可换共义冠冕，对这故旧十架，我愿永远忠诚，甘受世人辱骂耻笑，救主快要再来，迎接我到天家，与救主共享永远荣耀，故我爱高举主十字架，愿将世上去永存放下，我一生要背负十字架，到那天可换共义冠冕。Amen。 但现在基督已经来到，作了将来美事的大祭司，经过那更大更全备的帐幕，不是人手所造，也不是属乎这世界的，并且不用山羊和牛属的血，乃用自己的血，只一次进入圣所，成了永远赎罪的事。这血就是神与你们立约的凭据。Oh,
各位弟兄姊妹，今天晚上我们在这个受苦节的聚会，我们将经文我们集中在这个希伯来书里面。希伯来书有它独特的地方，跟其他保罗或者其他使徒的书信有不同的，因为其他的书信多数开头就介绍自己，或者一些问安或者祝福的说话，但是希伯来书就不是了。希伯来书没有问安，没有介绍作者是谁，一开头就即刻讲出呢位耶稣基督，可以讲话呢个第一章嘅一到三节啊，刚才主席宣召所读啊嗰几节嘅经文咧，其实就系希伯来书开头嗰三节嘅经文啦。呢三节嘅经文简单嚟讲，可以讲话系耶稣嘅简介啊，特别系讲到喺呢个末世，神透过耶稣基督嚟到话俾我哋听，神所预备嘅弥赛亚，神所预备嘅救恩。又讲到耶稣基督是神立他承受万有的，又讲到耶稣是创造诸世界，又讲到耶稣是神荣耀所发的光辉，是神本体的真像，而且耶稣基督托住万有。跟着就讲到他救恩，他的救赎，就说他洗净了人的罪，就坐在高天至大者的右边。可以讲说这三节圣经就是耶稣基督的简介。咁啊，喺四章十四节咧都有提到，耶稣基督系升入高天尊荣嘅大祭司，称佢唔单止系祭司，而且系大祭司。九章十一节都系咁讲，作了将来美事的大祭司。咁我哋知道祭司嘅责任咧，就系要献祭，所以献祭嘅嗰种嘅献祭嗰种嘅程序咧，有两样嘢唔少得嘅。第一样就系祭司啦。第二样就是祭牲。咁啊，点解需要有祭牲呢？我哋系从旧约睇睇到啊，祭牲嘅死就代替咗献祭嘅人啊，嚟到为百姓啊，为呢个呢一班嘅以色列民啊嚟到赎罪。所以呢个祭牲嘅死系代替咗百姓嘅罪嘅死。咁所以我哋睇到死系必须嘅，因为只能够死咧，先能够挽回神嘅愤怒。因为罪的公价乃是死嘛。咁我哋问啦，点解耶稣一定要死呢？咁我哋喺希伯来书第二章十四节嗰度有提到，佢话儿女既有既同有血肉之体，他也照样亲自成了血肉之体，即耶稣基督亲自成咗血肉之体，亲自道成肉身，成咗血肉之体。圣经继续讲，佢话特要藉着死败坏那掌死权的，边个掌死权啊？就是魔鬼。所以耶稣为什么要死呢？他要藉着死来败坏掌死权的嘛。我们知道，如果耶稣不道成肉身来到世界上，他直接来呢，他是一个灵体。灵体呢是不会死，灵体亦都不可以埋葬，埋葬不到嘛。但肉体就可以。所以耶稣基督必须要道成肉身来到世界上。来到尝试人生的艰苦，所以他明白人的痛苦在哪里。他经历过我们的痛苦，所以他明白，甚至最后为我们的罪来到死十字架。所以圣经刚才所读那节的圣经提到，他是特要，所以特别要这解，特要藉着死来到败坏掌死权。谁掌死权？就是魔鬼。
咁点样败坏啊？就唯有死咗先啦。嗱，如果唔死咗先，点样败坏做唔到出嚟？唯有耶稣基督先死，然后从死里边复活，咁就败坏咗啦。因为死亡唔能够拘禁捆绑住耶稣基督啊嘛。所以基督教咧有两个好独特嘅信仰，其他宗教冇讲嘅。第一个咧就系神嘅创造，我哋相信神系创造宇宙万物，创造人类，创造唔单止净系呢个地球，仲有喺呢个太空里边所有银河系，我哋肉眼睇唔到，连天文台嘅望远镜都睇唔到，好大，大到唔知有几大。圣经话俾我哋听，神嘅创造系非常嘅奇妙，人嘅渺小冇办法去理解呢个咁伟大嘅创造。但我知道有呢位创造主嘅存在。基督教仲有第二个嘅信仰，好重要嘅就系复活啦，就系复活。系因为人人都会死嘛，如果死后能够复活咧，这个复活嘅救主就真系能够胜过死亡。人死之后会唔会复活呢？有圣经都有记载，耶稣都叫好多死人复活，但系佢哋嘅肉身复活，我哋喺另外一个中文嘅神学嘅名称咧，称为复生。因为佢复生之后仲会再死啊，因为人人按着定命，人人都有一死嘛。但系耶稣基督嘅复活咧，复活之后系永远活着啊。所以我哋睇到基督教喺呢两方面嗰个重要嘅真理，就系耶稣基督，我哋嘅三位一体嘅神，佢系创造嘅神，耶稣基督佢系神嘅儿子，而且佢道成肉身嚟到世界上死而后复活。所以呢两个重要嘅真理咧，喺基督教非常紧要，你要建立咗打好我哋个信仰嘅基础。如果冇咗呢两样，我哋所信嘅神同其他嘅所拜嘅神冇乜分别嘅。但当我哋一谂起我哋嘅上帝咧，系无所不能、无所不在、无所不知嘅神咧，我哋就谂起佢嘅创造，因为冇一样嘢可以限制到佢。所以当我哋讲谂起神嘅公义，佢憎恶罪恶，佢要审判罪恶，但系又谂起神要为我哋预备呢个救恩，佢有慈爱，我就谂起嗰个救赎。所以当我哋谂到神嘅伟大，谂起神嘅创造，当我哋谂起神对罪恶嘅厌恶同埋对人嗰种嘅爱咧，我哋谂起救恩。所以我哋按照嗰个历史逻辑咧嚟到讲咧，照计就应该系先创造就后有救赎嘅，系咪啊？因为创造咗有人，人犯咗罪，神就预备咗个救恩，我哋一般接纳，特别系创世记载亚当夏娃犯罪嗰个次序咧，好似系咁样。但系我哋睇到，如果神佢系无所不知、无所不在、无所不能、无所不喺呢个空时空里边咧，唔受限制嘅，要做佢要做嘅嘢咧，我哋嘅睇法就唔同啦。所以喺佢嘅旨意里边，喺佢嘅无所不在嗰个时间个属性里边咧。神是决定了先救赎后创造，可能大家很少听这句说话，我们通常都是一般按照那个逻辑，就是先创造后救赎嘛。但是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圣经有提到，在这个以弗所书第一章第四节有提，他说就如神从创立世界以先，在基督里拣选了我们，使我们在他里面成为圣洁无有瑕疵。开头那两句很重要，就如神从创立世界以前，在基督里拣选了我们，即是创立世界之前，即是还未有创造，已经在基督里面拣了我们。所以我们就说，如果从逻辑去讲，就当然是先创造后拯救。但是伟大的神，无所不能、无所不在、不受时空限制的上帝，不要用时间出现次序去限制我们的神的时候，原来圣经有提到，在创世之前呢，神已经为了要拯救我们，在基督里拣选了我们，只要我们肯相信他。所以我们称耶稣基督是一位救主，我们都 更加要感谢我们的上帝，为我们预备这个奇妙的救恩。刚才弟兄独唱那首歌《恩爱救赎主》，里面就提到神为了要拯救罪人，耶稣基督道成肉身，宁愿在十架上来到牺牲，被悬挂在十字架上，为了要拯救我们。在希伯来书第九章
十一、十二两节嗰度提到，佢话但现在基督已经来到，作了将来美事的大祭司，经过那更大更全备的帐幕，有几样嘢，不是人手所做，也不是束缚这世界，并且不是用山羊和牛族的血，乃是呢用自己的血一次过进入这个圣所，成了永远赎罪的事。去到都是九章二十节那里就说，这血啊，就是神与你们立约的凭据。所以今天我们有机会接受耶稣基督做我们的救主，就是因着耶稣的死。耶稣的死血写十字架所流的宝血，圣经讲得很清楚，这血就是神与你们立约的凭据。所以新约是一个血的约，血的凭据。所以我们看到神为我们预备这个奇妙的救恩，在我们每一次守圣餐的时候，我们都不要忘记神这个伟大奇妙的救赎的作为。所以一章第三节有提到，他洗净了人的罪，就坐在高天至大者的右边，因为他已经完成了他的救赎计划，复活升天，坐在神的右边。所以在四章十四到十六节也都这样说，我们既然有一位已经升入高天尊荣的大祭司，就是神的儿子耶稣，所以我们今日每一个基督徒，我们只管坦然无惧的来到他的施恩宝座前，为要得怜恤蒙恩惠，作随时的帮助。你想想，但希伯来书的信息呢，我们当然时间不是很长，没办法很详细去解释，对这位伟大的耶稣基督，这个被献上的耶稣基督更详细的解释。但是希伯来书解释得非常深入，非常奥妙，而且是将耶稣基督高举成为尊荣的大祭司，而且是将来美事的大祭司。所以被献上的居然是神的儿子耶稣基督，他藉着死然后复活来到败坏那个掌死权的魔鬼。耶稣的这种的超越性，超越什么呢？就是他不单止是祭司，他是大祭司，他又是祭牲，一次过将自己献上。所以这种的救赎的计划呢，我们形容是一种超越性的计划，是人做不到的。原来这个的奇妙的救恩呢，刚才我们读到以弗所书里面都有提到，神从创立世界以前，在基督里已经拣选了我们。所以这个救恩奇不奇妙呢？所以我们真的去到神的面前，今天晚上我们有机会要纪念我们的主，我们应该说，主啊，我感谢你，因为你拯救了我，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。阿们。
按着律法，凡物差不多都是用血洁净的，若不流血，罪就不得赦免了。照着天上样式作的物件，必须用这些祭物去洁净，但那天上的本物，自然当用更美的祭物去洁净。但如今在这末世显现一次，把自己献为祭，耗除掉罪。像这样，基督既然一次被献，担当了多人的罪，将来要向那等候他的人第二次显现，并与罪无关，乃是为拯救他们。各位弟兄姊妹，我们一起来到主的桌前，一同的领受主餐。让我先读一段的经文，经文都是记载在希伯来书四章十四至十六节。经文这样说，我们既然有一位已经升入高天尊荣的大祭司，就是神的儿子耶稣，便当持定所承认的道。因我们的大祭司并非不能体恤我们的软弱，他也曾凡事受过试探，与我们一样，只是他没有犯罪，所以我们只管坦然无惧的来到施恩座前，为要得怜恤，蒙恩惠，作随时的帮助。我们得着这么大的救恩，真是千祈不要忘记，是神儿子耶稣基督重价将你和我买赎出来。基督的复活，圣灵的赐下住在信徒的心中，帮助我们持守真道，神必加力。当我们偶尔犯罪的时候，圣经都再一次的提醒我们，我们若认自己的罪，神是信实的，是公义的，必要赦免我们的罪，洗净我们一切的不义。我们若说自己没有犯过罪，便是以神为说谎的，他的道也不在我们心里了。让我们有一段安静的时间，来到神的面前，思想十字架基督牺牲的爱。我们有隐而未现的罪，所犯的罪都带到神的施恩宝座面前，得怜恤，蒙恩惠。让我们有一段的音乐帮助我们，带入我们去思想。亲爱的圣天父，我们献上感恩，因着你的爱差遣耶稣基督道成肉身，来到将神来到显明。我们感恩基督的信服，死在十字架上，为我们的罪流血，将我们从撒旦、从罪的爱势力当中来到拯救出来。这个救恩是何等的浩大，神啊，你并且是复活升天战胜死亡，带给我们有这个的永生的盼望。圣灵的内住督责引导教导我们怎样过神喜悦的生活，我们为这一切来到献上感谢。我们今天领受主餐的时候，都再一次来到主你的面前，求主你与我们同在，让我们纪念你这个的大爱，
让我哋能够真系唔单止喺当中嚟到纪念，更加教我哋能够实践主嘅爱，以至到我哋成为别人嘅祝福。我哋嘅感恩祷告，奉耶稣基督名而求，阿门。这个饼就是预表耶稣基督的身体，他擘开是为着将我和你来到救赎，我们以感恩的心一同的喜乐来到领受主的饼。这个葡萄汁是预表耶稣基督他的血为你和我来到流出，他的大爱将我们从魔鬼撒旦的手中来到释放出来。今天我们活着不再是为自己，我们是为主而活，我们为耶稣基督这个牺牲的爱来到献上感恩，一同领受主的杯。让我们一同的来到祷告。亲爱的天父，我们献上感恩，感谢你，我们领受这个很大的救恩，教我们都好好的为主而活，作主讨主喜悦的事，在世上来到作盐作光，继续的来到见证耶稣基督的爱，让我们的生命能够是影响到别人，让人能够认识你，让人认识主你的爱。我们更加来到是感谢圣灵的一路的引导带领鼓励，让我们能够活出耶稣基督的样式，让我们能够是作流通的管子，将福气来到带给周围的人。我们感恩祷告，奉耶稣基督名而求，阿门。请坐。神啊，感谢你，你赐下了耶稣基督为我们牺牲，成就了这个救恩。神啊，我们感谢你。是你灵下光化尘，破去尊贵，甘心牺牲。十架难酬感主大能，神得胜了，已成就救恩。同赞美耶稣得胜荣耀，齐高举耶稣宝贵名字，颂扬主进入荣耀，当得敬拜。歌唱全属救主，耶稣你是王，是你灵下光化尘，打开尊贵，甘心牺牲。十架难酬感主大能，神得胜了，成就救恩。同赞美耶稣得胜荣耀，齐高举耶稣宝贵名字，颂扬主进入荣耀，当得敬拜，欢呼歌唱全属救主，耶稣你是王。同赞美耶稣得胜荣耀，齐高举耶稣宝贵名字，颂扬主进入荣耀，当得敬拜，欢呼歌唱全属救主，耶稣你是王。耶稣你是王。同
赞美耶稣得胜荣耀，齐高举耶稣宝贵名字，颂扬主进入荣耀，当得敬拜，欢呼歌唱，全属救主。耶稣你是王，耶稣你是王，耶稣你是王。我哋一同嘅站立，领受祝福，让我哋唔好忘记基督十字架嘅爱，让我哋继续活出主你嘅生命。我哋若被你嘅爱所激励，让我哋嘅心受到感动，我哋嘅生活有所改变，让我哋嘅生命嚟到被挑战，带着使命嚟到为主而活。但愿使人有盼望嘅神，因信将诸般嘅喜乐平安充满你哋嘅心，使你哋藉着圣灵嘅能力大有盼望。阿门。请坐，我哋默祷结束聚会。